因式分解 x 加1的4次方加上 x 加3的4次方减去272。大家想几秒？好，要做可以按暂停。这个想几秒是让大家想一个基本的思路。那么我这里这么考虑，因为这个 x 加1和 x 加3中间的应该是 x 加2，那么呢我就设 t 等于 x 加2。这样做的目的是为了使这个变成 t 减1，这个变成 t 加1，然后呢展开之后都是关于1的，也很容易展开，而且可以消掉一些东西。那么呢，这个就等于 t 减1的4次方加上 t 加1的4次方，然后减去272。这个硬展开也不难，就是 t 的4次方减4倍的 t 的立方加上6倍的 t 的平方减4倍的 t 加1，这是第一部分。第二部分呢就全是加了 t 的4次方加上4t 的立方加上6t 的平方加上4t 加1，然后减去272。那么显然这个负的就可以约掉了，这一约掉，然后等于2倍的 t 的4次方加上12倍的 t 的平方减去270。这当然还可以提出2了，那我们就提出来2倍的 t 的4次方加上6倍的 t 的平方减去135。那么 t 的4次方加6t 的平方，我们自然会想到t 方加3往那上凑，所以这个东西也就是 t 的平方加3括号的平方，那么一定要减去个9，再减去个135。那么这个东西呢，就是 t 的平方加3的平方减去144，就是12的平方。那么这个就很容易了，平方差公式嘛 ，t 方加3减12，然后乘以 t 方加3加12，等于2倍的 t 方减去9，然后 t 方加上15，t 方减9还能算，就是 t 减3，t 加3，然后呢是 t 方加15。这时候可以把 t 等于 x 等于 x 加2带回去了，那么2倍的，这是 x 加2就是 x 减1了，那么 x 加2就 x 加5了。这个呢就是 x 的平方加上4x 加上4加15就是19。显然这个再往下就是不能因式分解。总之 review 一下这道题的核心就是用换元法，然后把 x 加1和 x 加3利用中间的 x 加2来替换，这样的话就把这个复杂度降低了，可以消掉了，而且剩余的系数都是1，不存在2的4次方、3的4次方那样比较难算的数。这样算出来之后呢，再往上凑成平方差公式，最后就算得出来。这道题可能还有别的办法，比如说我们猜的话，能猜出 x 等于1带进去，但这个数比较大。但是如果又是算也能猜出 x 减1是它的一个因子，然后再往 x 减1上凑。但那样做的话，显然比这么换元法做要复杂很多，不建议那样做。所以总的来说，推荐换元法。